什么这么厉害，深圳柜，你还不知道怎么用吗？来，让我用1分钟来告诉你，不用数数量，拿多拿少，系统都知道。我的天哪！高精度称重0.1克也称得出来哦。厉害！轻松化管理，随意放也称得准。你有病！库存自动更新，不足马上提醒。饮料有记录，成本可追溯。系统自动化，让你轻松做管理。想要省钱有感，赶快把它带回家吧。